这一节呢，为咱们的场景添加一些音效。首先就是这个火焰为它添加一个火焰的效果找到它的蓝图 BP Rockdoll， 然后来到它的组件，为它添加一个音频。音频呢叫做 Audio 回车，添加一个音频组件。然后呢改一下它的位置大概在火焰的旁边就可以了。选择这个声音它自带的是一个叫做Fire 01Q OK 来听一下没问题关闭的时候呢不要忘记把这个音频也给搞掉来到这里，我希望最后一个火焰灭掉的时候再去调用 Audio 的 Set Active with False， 这样呢就把它声音关掉了。然后呢为场景当中添加一个场景的音效，还是用它现成的叫做Starter Music Cue， 这样随便拖动一个地方就可以了然后最后一件事情呢，就是要为这个 Statue添加一个这个火花的这种音效。来到它的蓝图这个组件吧，添加一个 Audio， Audio 怎么会有个 Light 02呢？这是音效添加叫做 Fire Spark Q OK 默认的情况下呢应该也是关掉的。咱们在这个Begin Play 里面把它关掉， Set Active with False当触发的时候呢再 Set Active 为来到它的 Statue Active 这个函数里面触发的 Set Active 为 True， 同时下面 copy 一下False。 好，最后来测试一下好了，有声音了着火的声音。打开之后火焰的效果以及音效同时关闭。打开灯在这儿咱们没有其他的这个音效素材了大家自己去添加。咱们来到这个物体旁边点一下左键good。 好，这样呢咱们就完成了这个小的 demo， 非常简单非常简单。其实目的呢主要是为了综合的运用一下这些节点。其实这些节点非常的少咱们能够把这些东西掌握之后呢，剩下的那些节点你完全是可以自己去拓展的。那么当咱们这个教程完成之后呢，后面可能会录一些其他的更为这个有点难度的教学。你比如说咱们在用到 Line Trace 的时候呢这个 TICE在这儿有很多Multi Line Trace、Field Trace、Capital Trace、Box Trace以及 By Channel还有这个 for Objects， 它们到底什么区别？这些东西我会在接下来的教程当中一一的向大家介绍。你像这种这个拾取操作就是对这个东西点一下左键，这种操作我现在这种实验方式呢只是为了说明问题，但是真正的应用起来呢并不是这样做。真正做的话我可能会去做一个接口这个又会涉及到接口的概念。接口的概念呢咱们也是放到后面去讲接口的作用呢大概就是说不止这一个物体咱们可以去
触发，凡是实现了这个接口的东西呢，全都可以去触发机关。好了，这样呢，咱们整个教程基本就告一段落了。在后面如果朋友出现一些比较这个实用的实例呢，我会以附加教学的形式来添加到本套教学的后面来发布。同时呢，希望大家能够关注一下我的这个微信账号，从中呢你可以回复这个历史消息当中的一些关键字，来获取到一些免费的教学或者是信息。另外呢，还有一些更为高级的商业性较强的这些东西，比如说虚拟漫游等等这些功能，我会以线上培训的方式去这个像教给大家有关这个线上培训以及一些线下培训的信息呢，大家都可以通过这个微信来去咨询同时呢，我也会通过这个微信平台向大家传递这个最新的消息。好了，这个教程呢就到这儿，谢谢大家。